把这个大水池子所有水都放掉之后，露出了一艘巨大的乐高沉船和8个圆盘底座。选手们将要在这些底盘上搭出自己想象中的海底场景。当所有作品完成时，水还会再次灌满池子，让作品呈现出海水逐渐排空的时刻。整个挑战限时16小时。澳版第4季的经费更多，挑战难度更大，以及 Brickman 的背影更加反光。从出生开始就玩乐高，好像都已经成了选手标配。这组兄弟俩塑形很强，很擅长做一些神奇的生物。这次他们桌子上就放了一条奇怪的骨架，两人准备做一只巨大的海怪。作品最后要放进水池，所以比起平视，更要考虑俯视的构图。越往后看，越觉得这哥俩应该是这一季的 C 位了。他们将海怪的头调到俯视也能看到的角度后，放在水里，一整个震撼。巨大的海怪从自己的领地游过来，碰到一只瑟瑟发抖的可爱小鱼，大小反减的对比，不一致的画风反而出来一种荒诞感。场景设计的有趣，就连顶部的构图也很有美感。明明是塑料做的，竟然给我看出了蛇皮的质感。姐妹组的这位非常擅长做人脸，但他们可能不知道这个节目有个诅咒，就是做美人鱼的壁挂。 Let's go through the mermaids. First mermaid came along. Yeah. What happened? Unfortunately, today they'll be leaving us. Second mermaid. It's been an epic journey. 姐妹俩准备做人鱼妈妈，带着女儿在岩石上休息，鱼尾飘在空中，排水的时候会最先看到鱼尾。不幸的是，他们最有看点的鱼尾做得太小，估计是时间不够了。幸运的是，这也确实算是历届做的最好的美人鱼。 To have my husband here with me together building Lego, it just doesn't get any bigger than this. 两人对乐高的热爱完全体现在了他们的婚礼上。一个大乐高蛋糕和乐高伴郎们。这期的主题是创造海底世界浮现的一刻。夫妇组的设想很有意思，他们准备做沉入海底的艺术家画作，海洋中的生物们会根据画作的颜色伪装自己。果然，同志们的艺术和创意的敏感度很高啊！两幅装在箱子里的名画，梵高和蒙德里安的红黄蓝的构成，在海上运输时不小心遗落在海底，成为了海洋生物隐藏自己的保护色。画上的水滴简直是点睛之笔，但评委还是给了几点建议。 Fish themselves were enough to tell that colour story. I don't think we needed the coral. It kind of detracts away from that. The picture frames, I'd love to have seen a crazy ornate picture frame on the Van Gogh. What are we making? Poseidon is, oh my god. 头顶大包参赛的爸爸和儿子可能刚被蚊子叮过，父子俩的家里只有一点点乐高。儿子16年来基本生活在乐高做成的房子里。他们设想做一个水下的人鱼小镇，村民膜拜海神波塞冬的场景。要知道，波塞冬是澳版第1季的冠军作品，珠玉在前，如果不够出彩，肯定会有一丝尴尬。果然，12个小时过去，波塞冬成了海绵宝宝脸。村民膜拜这个，可能真的是脑袋进水了。在第2次修改后，海王终于出来点愤怒和威严的意思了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这个海王看似平平无奇，放在水面下的效果却惊人。海底小镇遭到了侵略，居民们纷纷膜拜海神，寻求帮助。模型如果单独看，是无法和第1季的老大哥相比的，毕竟比赛只有16小时。但结合题目浮出水面的时刻，他们塑形和白色的选择无疑是相当成功的。欢乐组准备建设一个水下外星殖民地，听名字就知道这个姐姐非常跳跃。他们想要模型随着海水排空，两侧的部分会脱离主体，像马桶里的浮球一样漂浮起来。果然，在水面下降的过程中，他们的吊舱成功展开，也是唯一一组利用浮力做出动态的模型。中间的小触手怪做得巧妙可爱，可惜整体的故事不够清晰。接下来是胡子小哥组，注意这里出现了强者关键词胡子。小哥的发型也是非常喜人，看来他们后面的作品都可以多点期待。他们建立的是一个海洋版的狂野西部世界，海马在海洋中驰骋，身上坐着一些试图驯服海马的人类。接下来参赛的小姐姐是职业的 coser 兼网红，搭档是她的摄影师。网红组合做的是人类飞行史上最传奇的女飞行员阿梅利亚·埃尔哈特在海中的飞机遗骸。技术上看得出来，他们不是来掐流量的，创意和搭建技巧都能看出很多思考。情侣组这边选择了异形题材，准备做一只巨大的海虫怪物攻击潜水员的场景。水位下降的过程中，海虫越来越有灾难片的气质，很容易让人联想到一些经典电影。但完全浮出水面后，海虫的身体直得像根烟囱，恐怖指数直接归0。